大家好，我是钓鱼营部。今天来园林修架桥，用捕媒钓下鱼。上鱼了啊！上鱼了，上鱼啊！这是修架桥的一个支流啊。我看到很多的粉丝在我朋友发视频的评论区说是一个水铺，小水铺。其实这个只是一个非常小的支流，我们在这个支流里面钓啊，因为大河钓，我们捕媒竿不占优势，一个他们打海竿比较多，二个我们捕媒钓是钓边，所以来来往往的船只也非常多，所以我们宁愿选择这个支流里面、湾子里面啊。安静点。上岸了啊！上岸了。看一下啊，这是1天半的渔获啊。一大桶，20多条。是这个鱼的密度还是可以，关键要你自己会钓啊，所以主要是做窝。二个呢，它这个杂鱼比较多，所以如果窝子做的不好，就是位置选也好，都不能上鱼啊。这潮鱼啊。加了啊！这是我们欧师傅啊，欧大师。